对不起大家，我不该假唱了。李菲儿，以后别假唱，假唱是卑鄙的。歌手千千万，假唱占一半。大家好，我是班班。最近丁太升骂假唱，可是为他赚了一大波好评。确实啊，华语乐坛这假唱的问题可不是一天两天了。以往各大晚会假唱露馅的翻车现场可是不计其数，比如嘴啊跟不上声的。不过要我说，李菲儿现在出来道歉，倒不如一开始就学学人家坚决拒绝假唱的歌手。没错，我说的就是汪苏泷。在一次演出上，咱龙龙正准备唱一首《一笑倾城》给粉丝听听，但没想到导播放的居然不是伴奏，而是原声。这不是逼着他假唱吗？气得龙龙是当场叫停，要求重唱。等一下，老师，这是不是放错音乐了？这是有人声在里面的，再放一次音乐好吧？放。这对音乐和观众认真负责的态度，把粉丝们是感动得当场泪奔出八千里啊！而 QQ 音乐三巨头的另一头许嵩也十分倒霉的碰上了这种事儿。同为三巨头，没想到这做法也是如出一辙的刚，全场粉丝立刻为他尖叫助威。我说导播大哥，以后看见这俩人，还是别自作主张放伴奏的好啊！江老师，江老师。放错音乐了，这是原唱，放伴奏但是几首。除了男歌手，华语乐坛也少不了同样硬气的女歌手，那就是四小天后之一的孙燕姿。在2019年腾讯年会现场表演逆光时，才唱了两句就发现咋还伴奏和自己二重唱啦。这假唱的事儿在孙燕姿这儿是绝对不允许的。再说了，那么好的 live 水平还能用得着假唱？于是冒着打品牌爸爸脸的风险，立刻喊停重来。网友都忍不住表示，歌手演出就该有这个傲气。不好意思啊，停一下，你给我停一下。刚才他们音乐放错了，我听到我的声音，我们从头再来好不好啊？不止歌手，就连主持人界都有坚决不假唱的人，比如吴昕。众所周知，他的跑调可是世纪灾难的程度。但哪怕他因此被好多人嘲笑，居然还是坚持自己真唱，拒绝了导演，你假唱吧，不，我要真唱。不过虽说最后和张若昀合唱《追光者》时音准还是不够完美，但至少守住了作为演出人员的底线，就连网友也对他的这个选择好评。他们以为我唱不了现场，然后就给我安排了假唱，我挺伤心的。我不假唱，不可能假唱的。不得不说，假唱实在是对观众太不负责了。演出就该有演出的样子，如果都假唱，还不如回家听 CD 呢。那大家对假唱是怎么看的呢？欢迎评论区告诉我。我是潘潘，我们明天再见，拜拜。